姑娘家的读什么书？娘，我考上了，师范，毕业能当老师，村里第一个女娃考出去。当老师？你先看看自己姓什么。女娃书读得越高，嫁得越远，花邻家的钱去给别人家长脸。通知书收起来，别拿出去招人笑话。爹，娘，这是好事儿。老师说开学要交学费，还要粮票，我能勤工俭学，以后我一定还家里。还？你拿什么还？等你嫁人了，连盆水都泼到别人家门里，姑娘家吃家里的米长大，还敢伸手要钱读书，你脸皮比锅底还厚。别闹，建强那边婚期定了，彩礼和酒席都等着钱。林家男丁成家是大事，你读不读，不差这一回。那是我的学费。什么你的？你吃的、穿的、住的，哪一样不是林家的？林家养你18年，没让你现在就去换彩礼，已经是便宜你了。叔，婶儿，我娘让我来问问，明天去镇上订酒席的钱能不能先拿过去？那是我上学的钱。念安，你还真要去啊？女孩子跑那么远读书，村里人还以为你心野了。再说了，我娶媳妇儿是给林家添人，你读书能给林家添什么？听见没有？你哥说的是人话，你一张纸能比你哥一门亲重要？哥，你明知道那钱是我攒着开学用的，娘还答应过我，只要我考上，就让我读。我那是哄你老实考试，省得你天天在家顶嘴，你还当真了？书读多了，连亲疏都分不清。建强，把钱拿走，别误了酒席。不行，爹娘，你们不能这样！我考了全镇第一，我不是去玩，我是去读书。娘，念安，别在我大喜日子哭丧。你要真懂事儿，就该知道家里先顾谁。赔钱货还学会抢钱了！你哥娶不上媳妇儿，林家断了香火，你担得起吗？把脚拿开！一张纸而已，你还真当命了。真考上了，可惜是个女娃，林家哪有闲钱供她？建强娶媳妇儿才是正经事儿。都来看看，这就是我养出来的好女儿。家里办喜事儿，她偏要拿读书压亲哥，恨不得全家为了她喝西北风。我没有压谁，我只是想读书。想读也得有命想，这个家还轮不到你做主。你要是真有本事，就自己去挣学费，别从林家拿1分，拿不出来就老老实实在借家等着相看人家。娘，我才18，18不小了，隔壁村17都报完了，你读书读傻了，还想拖成老姑娘，让林家被人戳脊梁骨？念安，哥也不白拿，等我酒席办完，给你留2块喜糖。读不了书，吃颗甜的也一样。明天钱就送去订酒席，你这张通知书再敢拿出来闹，我就烧了它，省得你一天到晚做梦。连车费都没给我留。我就知道你贼心不死，白天还装可怜，夜里就翻箱倒柜，
像个偷娘家的贼。娘，我不是偷，我只是想看看你们有没有给我留一点路费。路费？你还真把自己当城里学生了？家里米缸都快见底了，你还惦记着坐车去享福？我去读书不是享福，师范毕业能分配教书，我能挣钱，我能还。还藏着这张纸，我白天怎么说的，再拿出来闹，我就烧了它。你们拿走钱可以，通知书不能烧，它是我考出来的。你考出来的又怎样？没有林家点头，它就是废纸。半夜翻箱子，你还嫌白天丢人不够？爹，我只要先去报到，到了学校，我能打工，能勤工俭学。你能省出什么？林家把钱砸你身上，最后是便宜了谁？爹，我也是林家的人。现在是，以后可不是。你哥娶媳妇，生下来的孩子姓林。你读书读得再好，生的孩子也不姓林。建强的酒席定了，钱也送出去了。过几天你二姑给你说了户人家，山下开米铺的，年纪是大点，可愿意给彩礼。你们要把我嫁了？什么叫把你嫁了？姑娘大了本来就该嫁，读书花钱，嫁人进钱，这笔账还用娘教你？我不想嫁人，我开学前一定能借到钱。借？一个姑娘家挨门挨户伸手，别人会怎么说我这个当爹的？你怕别人说你，怎么不怕别人说你断了女儿的路？书还没读出去，就敢顶撞爹娘，真让你出去了，还不得连祖宗都不认？叔婶儿，酒席定好了，人家说咱家给钱爽快，余钱还能多订几桌撑场面。那就好，喜事儿办得体面，咱林家才有脸。娘，你这一大早哭丧着脸干什么？我过几天娶媳妇儿，你别在院里晃，充了胡气。你拿我的学费订酒席，还嫌我晦气？你的学费，那钱姓林不姓你。再说了，你一个女孩子读什么师范？留在家里帮婶儿做活，比什么都实在。都听见没有？他到现在还说那是他的钱，养大一个女儿，倒养出个讨债的。你们一分没给我留，学费没了，粮票没了，连去城里的车费都没了。你们是不是从一开始就没想让我读？是，这个家没人供你读。爹，这是我一题一题考出来的，老师说我能走出去。老师管不了林家的事儿，你要真为这个家好，就把心收了。听你爹的，别再丢人现眼。还杵着干什么？鸡没喂，水没挑，真当自己已经是城里人了？你们不给，我自己去借。哼，借你去啊，让全村都看看林家出了个为了读书不要脸的闺女。敢在外头说林家亏待你，以后就别进这个门儿。娘，我能借到。大伯，我不多借，学费我以后一定还，写欠条也行。念安，不是大伯不帮你，女孩子读那么多书，心就野了。你爹娘管不住你，我这个当长辈的不能跟着害你。我不是心野，我是想有条路。你现在的路就是在家帮忙，把你哥婚事办体面，林家男丁成家，比你那张纸值钱。几十块也行，我可以先凑车费，
几十块不是钱，我家孙子明年也要念书，钱留给男娃才有用。你要真懂事，就别到处丢林家的脸。哼！舅舅，我最后求你一次，借我一点路费，开学前我一定想办法还。你娘都不供你，我这个当舅的凭什么供？赔钱货还想读师范，读出来给谁养老？他要真有本事，就让学校白收他，跑亲戚家哭穷算什么？我考上了，不是哭穷。你们以前也说过，只要我有出息，就给我撑腰。撑腰？给你撑腰，不如给我儿子买书包。男娃念不好也姓许，女娃念好了也是别人家的人。别在我家门口装可怜晦气，你要真想读，就卖了自己去读。你还记不记得，你当年帮我讨回过工钱？那点小事，你还记着？不是小事，牧场少算我半个月工钱，我连字句都写不明白。是你替我算工分，写清楚哪天上山哪天装车，才把钱要回来。那是他们欺负你。我娘的药单也是你帮我认的。药铺的人说什么我听不懂，你把用法写在纸边，怕我弄错，还读了3遍。我帮你是因为你该拿工钱，可我这回没人该帮我。你今天跑了几家？大伯、二姑、舅舅，没人借，每个人都说女孩子读书没用。那你信吗？我不信，可不信有什么用？开学要钱，要粮票，要车费，我连一张干净的通知都护不住。你是真想读，还是只是不甘心？我是真想读，我想当老师，想挣钱，想让他们知道，女孩子不是生下来就该给别人让路。死丫头还知道回来？借到钱没有？没借到就赶紧进来烧火！你回去吧，别让我娘看见，又要说难听话。你把通知书收好，别再湿了。收好有什么用？明天他还是会逼我相看人家。你要动药钱？娘，他是真想读，他要是这次走不出去，就会被他们按在山里一辈子。那是你上山拿命换的，也是我下个月的药。我知道。大半夜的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找他。他现在连自己都养不活，你找他有用？陈毅，你哪来这么多钱？800，够你先去报到。你一个穷小子，拿钱给他读书，你安的什么心？他考上了，就该去读。我们林家的事儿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插手。你们不供他，我供。我不能要，你娘还要买药。我娘知道，她让我告诉你，路不能一直赊。哟，说的好听，一个病娘，一个穷儿子，还学人家讲恩义。林念安，你要拿了这钱，
以后可别哭着说欠人家。我欠，我认，但我不欠你们拿走我学费的账。去读，你要是能成，比啥都强。你还真要走？拿着野男人的钱去读书，林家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这钱我会还，书我也一定要读。今天出了这个门，以后别说自己是林家女儿。你们把学费给堂哥的时候，也没当我是女儿。你走，走了就别回来，以后饿死在外头也别求到娘家门口。我不会回来求你们。娘，真走啊？别到了城里才发现通知书不能当饭吃。让他走，书读得越多，心越狠，以后嫁不出去也是他自己的命。一个姑娘跟家里闹成这样，往后难说了。出了这个村，别后悔。我最后悔的是昨天还以为你们会让我读。路上吃，到了学校先交钱，别省报名的钱。你把药钱给了我，陈婶儿怎么办？我上山多干几趟，药铺也能缓几天。你别回头。以后写信别写你过得好不好，就写4个字。哪4个字？还在读书。总有一天，我要让他们知道，女孩子读书不是赔钱。新生报到，通知书拿出来。我叫林念安，闽北山里来的。他一个人来的，包也太小了。山里来的吧，鞋上全是泥。你就带这些，够用。你这馒头都放几天了吧？没坏，还能吃。洗碗，晚饭后到夜里，手脚慢了不给钱，摔了东西照价赔。我能干。新来的多洗点，学得快。新来的，这碗算你摔的，这个月工钱先扣一半。这碗不是我摔的。我今天洗了632只碗，缺口碗是第7筐第3只，端来时就裂了。你还真记。前面2碗我也记了，哪筐谁端来的，哪只碗有裂，我都写了。一只碗而已，穷学生还算得这么细。一只碗够我吃2天饭。你来读书还是来算账？天天记这些，不累吗？不记就会被人随便扣。你晚上真去洗碗了，怪不得你半夜才回来。我得挣下个月饭钱。你是师范学生没错，可这口音太重。原来说好1个月15块，现在先按10块试试。我备了课，孩子题也做完了。城里找家教的人多，你不愿意，我再换一个。
林念安，有你的家信。家里出事了，没事。我不退。第一名不是林念安吗？怎么困难奖名单上没有他？也许人家不困难呢，成绩好不代表什么都该给他。我的勤工记录少了一页，少就少了呗，名单都贴出来了，你还能改？能不能改，我得去问清楚。你怎么还没走？我的勤工记录漏登记了，奖学金名单没有我。这里有食堂工时、家教记录，还有成绩单。名单已经贴了，改起来麻烦。老师，这笔钱是我下学期学费，少了它我就读不下去。材料先放这儿，我明天核。你们要我回去，我偏不回。食堂勤工这页确实漏了你的签名。这里有每天收工时间，食堂管事也签过字。穷也要穷的识相，名单都贴了，还非要改。这是我挣来的记录，不是讨来的脸面。我去亏食堂签字，要是真的漏了会补。谢谢老师。念安，有你了！闹一闹还真有用。不是闹，是核对。你先吃饭吧，脸色白得吓人。等钱发了再说。这一段重点记下来。快送医务室！长期饥饿、熬夜，胃已经出血了，再这么撑，你不是省钱，是拿命换钱。我下午还有课。你先把自己养活，再谈读书。我不能耽误，奖学金刚补上，学费还没交完，学校有困难补助，你可以申请。我怕别人说我又去要。这个人是家里人，邻居。你把他的名字写在通知书背后，是怕忘了？不是怕忘，是怕自己撑不下去的时候，想想这张通知书不是我一个人拖着。这个人是不是比你自己还希望你读下去？是。他写了什么？问我还在不在读。你又骗我说好。你自己都病成那样，还寄钱回去，这不是还债，是救命钱。那你吃什么？我能打工，能拿奖学金，陈婶的药不能断。你要回信吗？不用。你不怕家里生气？
他们已经气了很久，我不能为了让他们顺气，把自己的路断了。山路难走，孩子也不好教。你想清楚了？想清楚了。别告诉我爹，他会烧掉。这孩子，我要带回来。家里出事了？没事。我不退。第一名不是林念安吗？怎么困难奖名单上没有他？也许人家不困难呢，成绩好不代表什么都该给他。我的勤工记录少了一页，少就少了呗，名单都贴出来了，你还能改？能不能改，我得去问清楚。你怎么还没走？我的勤工记录漏登记了，奖学金名单没有我。这里有食堂工时、家教记录，还有成绩单。名单已经贴了，改起来麻烦。老师，这笔钱是我下学期学费，少了它我就读不下去。材料先放这儿，我明天核。你们要我回去，我偏不回。我说了，他不读。课本钱我出，杂费我先垫。他白天上课，放学回来照样能帮家里干活。你出得了一天，出得了一年？丫头读书，最后还不是嫁人？至少他识字以后，知道自己不是只配嫁人。阿桃回来了，他爹不会又来拽他吧？上课看黑板，只要他愿意坐在这儿，我就教。老师，我没忘。那就从今天接着学。新书还能卖几块钱，拿回去换盐换酒，总比给丫头糟蹋强。爹，那是老师给我的。给你的就是家里。这书不是给你卖的。你还管到我家头上了？我管这本书，也管这个孩子能不能回课堂。白天拦得住一个，拦不住一群。好多女孩白天要干活，根本来不了。那就晚上补。晚上没灯没桌，家长也不放心。灯可以借，桌子可以修，只要他们想来，我就等。后面那间空教室漏雨，你要是不嫌破，先用。老师，真能在这上课？能，先把灰扫出去。名字都想好了。山里夜黑，但月亮总会出来。来了就做。今晚不问家里同不同意，只问你们想不想学。我只能学半个时辰，晚了我娘会找。我没有本子。先用我的。
只来了3个。门外还有10几个，明晚会更多。你怎么来了？听阿桃说桌子晃，晚上孩子坐不稳，字也写不稳。你白天还要上山干活，晚上还有一点力气。这样后排也看得见了。林老师读书读傻了，晚上还拉别人家丫头出门。他们来读半个时辰，回去照样能睡觉。读了能当饭吃，要是半路出事儿，你赔得起？我送他们来，也送他们回。老师，我爹不让我去。我不是来怪你，我来问你，还想不想读？想，可我爹说我读书耽误家里。那今天我们一起跟他说清楚。我昨晚说的还不清楚，我家丫头不读。这是他昨晚写的字，这是他白天干活前背的课文，他不是偷懒，他是在挤时间。哼，字写的再好，能把诸位保？叶克不要你家1分钱，他白天的活我不抢，可他夜里想学，你不能把他这点路也堵死。他夜里睡前还背课文，背错了自己急得哭。你们这些读过书的，说话都好听。今天一个，明天一群。你有本事就把这些丫头都供到毕业。我不敢说全都供到毕业，但只要他们愿意学，我就1天不关门。家里活不能少。我干完活再去。晚上我从岔路口接你。你真要去城里拉捐助？不去，孩子们下个月连纸都没有。老师，我的还能撕几页？你的纸用来写自己的字。你这事儿是好事儿，可我也是小本生意。要不这样，男孩子名单多写几个，捐的人看着也放心。为什么要多写男孩？男孩读出来，家里才舍得继续供；女孩半路嫁人，钱容易打水漂。我不能为了拿钱，把最容易被放弃的人再放到后面。你刚才说的夜课，真的只收想读书的女孩？不是只收女孩，是先把最容易被家里放弃的女孩拉回来。账目能公开，每1分钱都贴在教室墙上。我先捐第1笔教材钱，不多，你拿去试试。老师，这些也要给我们看吗？要，钱是给你们读书用的，你们也该知道花到哪里。账贴出来，话就少一半。写得到细，谁知道真不真？谁想看原始票据，今晚就能看。你怎么又不领？先记上，夜课缺钱，晚点也行。哼，说不拿钱，谁知道私底下拿没拿？一个男的天天往女娃夜课跑，图什么？
图什么都写在墙上。谁有疑问，按账问，不按嘴问。我作证，桌椅是他修的，钱1分没拿。阿桃，明天白天也来听课。我爹同意了。他说只要账清楚，不让他掏钱，就先让你试1个月。你就是林老师，我们小报想写你，苦命女老师救山里女娃，这题目肯定有人看。你讲讲自己多苦，家里怎么不让读？最好哭一点，读者爱看这个。可以写困难，但不能把它们写成笑话。不写苦，谁愿意捐钱？你得会卖惨。我办夜课，不是教他们卖惨。念安，报道能换来钱，靠低头换来的钱，以后也会让孩子们学会低头。这个可以写，烧焦课本，贫困女孩眼泪够抓人。老师，我不想被人笑。那就不写眼泪，写他从最后一排追到第1名，写他以后想当老师。这样就普通了。读书本来就该是普通事，是这里的人把它弄得太难。版面太小了，字在上面就有人能看见。又有人愿意捐。外地女企业主，她说愿意长期看账。你信里说陈婶好多了。山里人哪有不可的？你又瞒我。夜课刚起步，你的钱该用在孩子身上。当年你把药钱给我，现在陈婶病成这样，你还让我装不知道？我当年送你走，不是为了让你回来替我还债。我欠的不是钱，是你替我拖住的命。那你就把夜课办好。你多带一个女孩读书，就比替我还债强。你这是做什么？夜课需要人接送，也需要人修桌椅，以后按工记账，按月给钱。我不用。我不是施舍你，我是需要你。该领的工钱领了，账才干净。你帮孩子们，也别把自己饿着。老师，我真的考上了。你是自己读出来的。当年门外偷看的孩子，现在都敢坐到第1排了。租金、教材、老师工钱都公开。公开，谁捐1分钱，谁都能看见花到哪里。女校真的只看孩子想不想读，不看谁家面子？看家庭情况，看成绩变化，看读书意愿，不看亲戚远近。
欠租也别硬撑。撑得住，规矩立住，就有人愿意信。林老师，你现在算是远近闻名了。文明不重要，能多收几个孩子才重要。念安啊，咱们可是一家人。大伯看见报纸了，你真给林家长脸。你堂侄女也想读书，你给安排个名额，都是自家人，别让她排外头。她想读，可以按资料面谈，名额不靠亲戚。你这孩子跟大伯还讲规矩。当年你读书，大伯也是盼你好的。当年我借几十块车费，您说钱留给男娃才有用。喂，都是一家人，你现在有本事拉表弟一把怎么了？学校招人要看能力，不看辈分。过去的事儿都过去了，舅舅当年也是嘴快。我没忘，你说借我钱不如给你儿子买书包。爹，他学校一个名额外面能值多少钱？你老家那边要不要先缓缓？亲戚一多，麻烦也多。正因为麻烦多，才要回去把规矩说清楚。你想回村办读书点？不是回去认亲，是回去收真正想读书的女孩。通知老师们准备，我们回闽北。林老师，到了村里先去谁家？先去该感谢的人家。不用特意。当年你送我出山，今天我带你回去，不能装没这回事。念安回来了，这车坐着真畅快。你这孩子回村也不提前说，我好给你做饭。这些都是给村里孩子的吧？你表弟志远力气大，让他帮你办。表姐，你们学校报名难不难？是不是你一句话就能进？难不难看孩子条件，不看我一句话。停车！家在这边，你让车停哪儿？回来第一件事不先回家？先去陈家。念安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先回林家才合规矩。当年林家不给我路，是陈家给的。今天我回村，先认这份恩。念安，真是你回来了。陈婶儿，我回来了，先来看您。这么多人看着，先往别人家跑，像什么样子？当年我能走出去，第一步是陈家给的。当年所有亲戚都说女孩子读书没用，只有陈毅拿出800块，那里面有他3年的工钱，也有陈婶的药钱。别说了，要说，恩不能只让我一个人记在心里，也要让村里人知道，谁真正给过我路。那时候我们也没想那么远，只是看不得你被断了前程。后来山月夜课办起来，陈毅接送孩子、修桌椅，也从来按账领工钱。他不是靠我施舍，是和我一起把路修出来的人。你这是报恩报得太重了。当年800块不重吗？这门亲，我认。李念安，你发达了，先认陈家，不认娘家，谁把你养大的？你姓林，没有林家18年饭，你能站在这儿？我承认生养，但生养不是拿来堵路的。你就是不孝，给陈家拿药钱、拿棉衣，给自己爹娘拿了什么？念安他，我自己说。
当年我考上师范，家里说没钱，可这张借条上写的清楚，给我准备的学费和粮票，转手送去给堂哥订酒席。过去穷，谁家不难？穷，不该只穷女儿的路。你现在翻旧账，是要逼死爹娘的脸面吗？我不逼你们，我只问那笔钱最后给了谁？念安，哥听说你回来了，特意来看看，都是一家人，别站路上吵，让外人笑话。这是我们一点心意，你现在有出息，家里人也替你高兴。念安，哥有个工作想让你帮帮忙。对，你哥当年也照顾过家里，你学校那么大，给他安排个差事不难吧？我要求也不高，去山岳女校做后勤就行，看门、管仓库、搬东西我都能干。你哥是自家人，用着放心。你现在做大事儿，总得拉亲戚一把。山岳女校招人，要看经历和规矩，不看是不是亲戚。念安，小时候哥也没少疼你，过去那点事儿别总记着。哪点事儿？这一张是原本给我报到用的粮票，这一张是我娘借钱补堂哥酒席的借条，这一张是邻居证明钱当天送去了你家。几十年前的事儿你还翻？我不是要你还钱，我是要你先承认，那年你娶媳妇儿用的是我读书的路。你现在有钱有名，就拿几张破纸羞辱亲戚。羞辱人的不是纸，是你们拿了还装没拿。大家听听，他现在不认父母，不帮堂哥，还把旧账挂嘴边，读书读出本事就忘本了。念安，一家人不能这样绝情。一家人，当年我拿通知书求学费，你们说我是外姓人，现在我有学校了，又成一家人了。那你到底想怎样？既然都说我忘本，那就把本翻开，一件件看。你还留着这些破烂？这是我翻遍家里只找到的空袋。你们说没钱，转头把学费送去订酒席。都多少年了，你还拿出来说？旧账不是为了讨钱，是为了让大家看清当年是谁堵过我的路。这是陈婶的药单，800块里有陈毅3年的工钱，也有他的药钱。谁年轻时没说过2句重话？你现在有本事就揪着亲戚不放。你说借我钱，不如给儿子买书包。你把我的通知书甩到泥水里，说女娃读出来也是别人家的人。念安，话赶话，哪能都当真？我当真了，因为那天我差点真读不成。林老师，我家丫头想读书，她爹不让，说女娃迟早嫁人。我听说你收山里女孩，能不能看看她？我会写字，我想学。这时候来添什么乱？不乱，他才是我这次回来要找的人。孩子叫什么名字？春杏。字写得稳，错题也改了。你是真想读？想，我可以放学后干活，不耽误家里。想读，不该像求一口饭。你的资料我收下，按规则面谈。念安，我家孙女也要个名额，自家人总不能排外人后面吧？我儿子那工作你也顺手安排一下。做生意周转几千块，对你现在不算什么。山岳只看家庭情况、孩子意愿和公开面谈，不看亲戚远近。符合条件的女孩我帮，靠关系插队的我不收。你这是发达了，看不起穷亲戚。我看不起的是拿亲戚当后门。别看他嘴上讲规矩，我可是他亲表弟，我一句话，名额还能没门？真的？你们等着看。哼。
所有空表白号今晚核一遍。念安，做人不能忘祖宗。你现在有学校，就该先照顾本族。给堂哥一个工作，给表弟借点钱，给亲戚孩子开个门，都是应该的。一家人哪有那么多规矩？山岳女校的规矩，不进祠堂改。你眼里还有没有长辈？有长辈，也有学生。这是第一批面谈名单，谁家穷，谁想读，谁被迫停学，都写在上面。哼，你拿几张纸吓唬谁？春杏，家贫，父亲不让读；阿兰，母亲病，白天干活，夜里自学。林小月被迫停学半年。林小月是大伯家的小孙女，她把课本藏在米缸后面，夜里自己抄到手存。她还在学？你少拿我们家孩子说事。你自己读书读出名堂了，就挑一个穷男人回村显摆，他配得上你吗？你骂我可以，别踩他。一个伐木工，除了当年给你800块，还剩什么？下一句想好了再说。我说错了吗？他一个伐木工能给你什么体面？我今天能站在这里，靠的不是你们的冷眼，是他当年递来的800块。800块，你记一辈子。因为那800块是我第一步路，你们谁给过？大伯，当年你不让我读，说女孩子迟早嫁人，现在你也不让孙女读，你到底要毁几代女孩？我家的事儿不用你管。她不是你家的物件，她是人。她会写字，会背课文，会把课本藏进米缸，就为了不被烧掉。小月夜里点柴火，星子看书，我都知道。你闭嘴！她想读。这是小月的，她说别给爷爷看，可我不想再藏了。她考得很好，她不是不懂事儿，她是真的想读，可家里都听她爷爷的。明天我们去看小月。林老师，我来看你的课本。都是夜里写的。白天不敢写，爷爷看见会骂。谁让你进我家的？小月成绩够，意愿也够，按山岳规则，她可以面谈。读书不要钱，他要是读了，家里活谁干？符合条件，山岳会资助，但名额是小月的，不是你领来做人情的。我是他爷爷，我不能替他说话。你可以说家庭情况，不能替他说不想读，更不能让亲戚插队。爷爷，我想读。林老师，你给看看，这是不是三元女校的表？是表，但编号不对。你从哪儿来的？许志远给的，他说交300块就能买到一个名额。这事儿我会问清楚。少了一张空白表，多了2张抄出来的。谁领过表，谁交过资料，都重新登记。那我交的钱怎么办？
许知远说他是你表弟，保证能进。山月从不收买名额的钱，你把他说的话一句一句写下来。爹，再收2家，够我去城里做买卖了。别闹太大，你表姐嘴硬，真出了事又要翻脸。他还能不认亲？我就说帮他提前筛人。现在进去。不急，先把所有表和钱数对上。明天把报名规则、名单编号、收费说明全部贴出来。山月不收旺买名额钱，任何亲戚说能包进都不算。要不要现在告诉村里？先贴规则，让被骗的人自己站出来，证据越清楚，亲戚越装不了糊涂。爹，他好像知道了，要不我们先去城里他学校闹，说他不认亲不孝顺。念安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礼都收不得了？山月不收插队礼，也不收封口礼。谁让你封口了？我们是亲戚，送点东西还犯法不成？当年我借几10块，你说揭不开锅。今天为了工作和名额，礼倒是背得起。赔钱货，女孩子读书没用，通知书烧了算了。还有这一句，借我钱不如给儿子买书包。你还没完了！谁年轻时没说过混账话？我今天把这些话还给你们，不是为了吵，是为了告诉所有女孩，这些话不该再压到她们身上。念安，别在村口闹。当年你们在村口说我不要脸时，也没避着人。你厉害，你不认亲，我就去城里你学校门口问问，李老师是不是连舅舅都不管？对，让他那些家长看看他是怎么对亲戚的。可以去，学校门口贴着同样的规则，谁去都一样。走走走。他收了我300，说包进，今天正好问清楚。大家都看看，这就是脸娘啊！自己发达了，不认亲，不孝顺，还冲亲戚摸路走。哎，你们也说说，他表弟帮你们办名额，是不是为了学校好？可你当时说，交钱就能进。我那是帮你走熟人路。谁有话，一个一个说。山岳女校只收符合条件、愿意读书的贫困女孩，不收买名额的钱。你少拿规矩吓唬亲戚。我们家志远帮你招学生，还招错了。这是报名编号表，这是收费说明，这是昨天家长写下的记录。许知远不是山岳工作人员，没有资格收任何钱。
那你收我的300块，算哪条规则？我就是帮忙跑腿，钱还没来得及交给表姐。我没有收过你1分钱，也没有让你替学校收钱。一张收能说明什么？我这里也有。他说他是林老师表弟，名额肯定稳，还说不交钱就排不到。山岳所有名单都公开，所有收费都贴在门口。谁真想读书，按规则来；谁想买路，买不到。你这是把我们一家往绝路上逼！骗人收烦的不是我。今天先退家长的钱，后面你们按欠条赔回学校。表姐，都是亲戚，你别做这么绝。你用亲戚名义骗学生家长时，想过绝不绝吗？念安，这事儿我们不知道。你们知不知道？林家亲戚4个字已经被他们拿去骗钱了。我也是被志远糊弄。谁才丢人？今天大家都看清了。山岳的门只给真想读书的孩子开，不给任何亲戚开后门。志远也是看在林家亲戚的面子上帮忙，要不是你们说念安是自家人，他哪儿敢收？你们收钱，扯我家做什么？他说打的是林家亲戚旗号，钱是退了，可孩子吓得不敢报名了。念安，当年是我们糊涂，家里穷怕了，才把你学费挪给建强。穷怕了，就该断女儿的路。那时候只想着林家男丁成家，没想你心里有多疼。你们不是没想，是不觉得女儿的疼算疼。你能不能原谅爹娘？我们老了，以后该尽的赡养我会尽，要钱米面我不会让你们没人管。那学校那边，但谁也不能再拿亲情绑架我的学生。山岳的名额、账本、老师都按规矩来。明天挂牌读书点。任何亲戚不得插队，任何人不得收买名额费用。字贴在这里，谁都能看。以后谁说能花钱买名额，直接来墙上对。接送和修缮也按账计。坐下，这里不是谁家的后门，是你们自己的座位。我爷爷还没点头。你想读，资料符合，按规矩先参加，家里情况我们公开面谈。林老师，我以后也能像你一样教书吗？先把今天这页读完。念安，最后一次给你表弟留个活儿。志远知道错了，你别把路全堵死。读书点不收礼，也不安排人情活。我明天再来。
念安，理还是资料？孩子想读，按规矩排。小月，这份表你自己确认，想读就是你自己的选择。我想读。放学后活儿还是要干。可以商量时间，不能用火把书压没。门口站不下了，那就把门打开。明天正式开课，想听的先进来坐。这一句再读一遍。我想读书。让他叫吧。老师，我们下节课什么时候上啊？大家不要着急，下节课的时间我会提前通知大家的。以后家里有事儿，别喊他了。山后还有2个孩子，路远，下午我去看看。按账记。知道，林老师。林老师。还回头吗？这次回头是看他们。当年你们说女孩子读书没用，现在我偏要让这山里的女孩一个个读出去。